译者陈玉富台北报道，行政院院会今日通过政治现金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，内政部对此表示，修法可强化资讯公开透明机制，并落实原住民族参政权益，政治现金更公开透明。内政部指出，修正重点包含赋予直辖市山地原住民区长、区民代表女参选人及政党法新设立的政党收受政治现金的法源依据，可完备政治现金法制基础。内政部表示，受理申报机关应公开在电脑网络的政治现金资讯，修正为会计报告书的全部内容，以强化资讯公开透明机制。内政部表示，本次修法是为使直辖市山地原住民区长、区民代表候选人参与选举，以及依今年11月10日三读通过的政党法所设立之政党，都可依法收受政治现金，并回应社会对政治现金资讯更为公开透明的期待。内政部强调，修法可保障原住民族参政权，对促进国民政治参与，确保政治现金资讯公开透明，可维护政治活动的公正及公平性，期望立法院能紧速完成审议，让修正法案在2018年地方公职人员选举前就能适用。